果每个城市都拥有一个专属颜色，那么里斯本在我心里便是落落大方的黄色，黄色的蛋挞，黄色的叮叮车，黄色的沛纳宫，黄色的升降机。这个城市仿佛披上了一层黄色的滤镜，把温暖与复古也都镀成了金黄，凝固在了时光的琥珀里。3月的下旬，初见里斯本，所有的期待都被那肆虐在大西洋风里的暴雨击碎，所以不负期待是假的，毕竟来之前是想看这座城市在阳光之下的缤纷，没想到赶巧碰上了格外绵长的雨季。但也许他还是决定留给我们一个迷人的回眸，于是在某天的午后，太阳终于揉开了惺忪的睡眼，从依旧挂满雨珠的落地窗向外望去，阳光缓慢地晒着，与海水给予的凉气呼应，让人觉得舒爽。意识到风雨渐去的我，也忍不住开心起来，终于感觉到是那存在于画报里的里斯本了。说实话，里斯本的城市面貌往往在人们来此的第一眼中并不那么惊艳。与巴黎、伦敦的浪漫时尚相比，这里有点破败，甚至有点脱离现实世界。但我觉得它更活泼，好像它的迷人之处必是要经过一番萃取与提炼之后，方显其不俗。相比较于意大利高饱和度的彩色小屋，里斯本则是一座拥有莫兰迪色系的童话小镇。也许因为它临近大西洋，总能使人生出几分幻想，于是造成人拿过五颜六色的画笔，在海水涨潮时轻轻蘸取了水迹，浓墨重彩的颜色经水一润，变得柔和了几分。格纹小方砖铺就的水泥地上，电车驶过时留下一片阴影，阳光在跳跃之间变得成熟起来，整座城市镶嵌在柔柔的光圈里，伸直了触角。寻常人家传出的优美大提琴声拖住了时间，随时出炉的新鲜蛋挞又拖住了味蕾。里斯本的美是全方位的。印象中里斯本好像是个零差评的城市，去过的朋友都跟我描述它的松弛，适合随意发呆或者城市漫步，却很少有人直击重点。这里的地形简直是退阶版的重庆，不停的上坡下坎，来回往复。沿着城市高高低低的小坡缓步走一阵子，很快就会被道路两侧的瓷砖墙所吸引。无论是居民楼宇还是景观建筑，花纹繁复的瓷砖如血液般渗入到城市的肌理，流淌出了
包罗万象的空间审美。而无处不在又四通八达的小巷，则是里斯本永恒的场景。无论是一家100年的米其林餐厅，还是一间古朴雅致的杂货店，又或是时髦当代的酒馆，总能满足我所有对沉淀生活的想象。同时，这座城也有种说不清的市井风情。无论你是在喧闹的老街广场，还是在布满餐厅的小巷，亦或是在一座不知名的民房楼下，都能看到里斯本人千奇百态的生活方式和态度。仿佛在这个国度之外，有关它的一切争议、讨论和揣测，对于这里的人而言，都像是云淡风轻的一抹浅笑。所有的一切都是一副冷暖自知的洒脱。也许正是这样的小云雨、小阳光，点缀了这里的小日子，造就了这里的人们都带着点知足常乐且浪漫含蓄的小情怀。双脚是感受里斯本最好的方式，但如果真的走累了，那就跳上欧洲最古老的有轨电车吧。它像一位穿着蕾丝裙的优雅贵妇，摇摇晃晃，弯弯绕绕，懒洋洋地游走在阳光充沛的南欧海岸边。叮叮叮的电车铃声回荡在蜿蜒的街道中，承载着里斯本的传奇，也遥想着小城最古老的记忆。记得在里斯本的日子，我们每天大概有1多半的时间都是在电车上度过的，没有什么目的，就是将目光投向窗外，偶尔也将手伸出窗外，感受着阳光、微风和古旧的小城，任凭它带着我们去到城市的心脏，穿过最窄的巷子，走过最美的海边，爬上最高的山尖。它不仅领我看过了窗外的景色，还告诉了我在这里生活的美妙与生动。那一刻，我们不顾代价的只想跟它一起，让回忆蔓延至所有的轨道。细微的美往往需要心境，但有些美就直白太多了。比如里斯本的海，比如里斯本的热罗尼摩斯修道院。我还记得当时我们匆忙地跳下电车，毫无准备地转身，然后就毫无准备地被它惊艳到了。米白的主色调赋予了它温润柔韧的外壳，而无数的精神吟诵和心灵之导又不断为它注入坚挺肃立的内核。在那个硕大的空间里，所到之处气场都伸张有力，由内而外的强大力量深深地将我包围。所以外柔内韧，也许就是在那个大航海时代，用一砖一瓦修建它的工匠们想要传承给我们的精神密码。5天的里斯本之旅，我仍觉得悠闲不足。大概这种不厌其烦的探寻，是对一个沧桑无依的城市最好的容括。在这些走走停停的日子里，虽有风雨，也有晴。
除了一些镜头捕捉的电影质感般的永恒瞬间，也有些细腻动人的山城故事。或许时光已带走了这座城曾几乎要占领世界的霸气和辉煌，人们念念不忘的也始终是它的昔日荣光，但我却贪恋它当下的岁月静好。我喜欢它的色彩鲜艳和轻快明朗，也喜欢它精致的多样化，更着迷于那种令人渴望的短暂避世的没落美感。这是一座让灵魂自由的城市，它没有世俗的成见，面对它，你不必奢华，也不必循规蹈矩，甚至装模作样。这里的动与明，静与暗，躲藏在街角，却足以印刻出来龙去脉。愿这座被阳光偏爱的城市永远温润斑驳。